他妈扯！扯死好不好？账号密码 OK 啊 OK 啊。哎、啊，你再跟我说你什么时候要抽吗？你现在要抽的话，我待会就帮你抽。待会就直接送你下去。他抽到了、啊，他只是要抽爽的。哎、欸，我可以当帅弟，哎，有人帮他补枪。浩哥，你在干嘛？哎、欸，他们家。哎、欸，你不会干你娘？你躲进去干嘛啦？我逼逼逼要逼三下了。哎、欸，你在干嘛？看看我运气是不是？好，我们先代抽环节。大哥，代码代码，我需要您的代码。OK， 刚温。甘虾，他说要给我300抽试试手气，对，试试我的运气啊！哇，你有3000多块，有钱人，你有100多个游戏，你是不是最近又有增加游戏了？啊，无聊，来代抽300片，对，看一下看一下，非常多神仙武器啊！有钱真好，你是不是开劳斯莱斯的？虽然他账号还是没有100趴了，他叫你看人物，看人物哦，看人物怎样？你有新角，然后还有什么？好像也没有。哎，你人物是不是有些是？哎，没有，有。哦，真想把你这账号分解掉。对。好啊。好啦，开抽啦。反正他都有了，他只是给我试试手气啊，看我能不能300抽中个500-600。哎，舒服。来吧，哦，抽这个就不一样了。我抽咯，随便我抽就对了，是吧 ？ESC 到底？对啊，你随便我抽，我就 ESC 到底了。几个强化的 T7？ 什么？什么 T7？ 干嘛要给我看 T7？ 为什么要这样？没有，你没有 T7 啊。啊，他的 T7 没有那个熟悉的东西。你 T7 在哪里？啊，什么找不到？啊，在这里。哇，你有三把哎、欸。好，三把，然后分别不同的部件，有钱人啊，那我们就直接进入正题了。超爽300连抽。您是用史诗武器强化的吗？走了。哎、欸，没有声音呢、欸。没声音了，没声音，有中吗？没有，零。我们开个声音比较嗨一点，来吧，搞起。都是大便，再来还是大便。我手气不会就这么烂吧？电锯电锯 ，AUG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了？哎、欸，零，不是哎、欸，我现在看到金矿，只要是金矿的东西，我就真的都无感。啊，火莲木嘞？有感，100抽过去了，不会吧？啊！啊！为什么啊？我连抽哎、欸，150了哎、欸！怎么了？你还有？看我到底为什么可以那么非洲啊？我现在都开始担心了，担心我之后的每一次都是保底。哈哈，你好。你知道那笔数字真的是可能一年就是20-30万在 CSO 了。不要这样哎、欸，我还要圆我的梦想哎、欸。你的梦想什么？我的梦想是当特斯拉男呢、欸。应该是没
办法要，没办法买。看拎你啊，250过去了啊，一把都没出哦，傻小。啊，我连抽哦，我连抽哦。哦，谢谢。有一把。谢谢。270抽。270抽，谢谢。新闻，270。终于有一把了。太感动了，虽然是原版的，原版的伤害高啊，真的是，原版比较舒服一点，然后啊，真舒服，真舒服。原版伤害高啊，感觉这不是一样吗？抽得出永久的东西哦。原版伤害原版比较高啊，他测过了。结束，结束。哎，那你要换哪一把？那他们应该都有吧？他应该是。你要换哪一把？你觉得还是你要换这把？你要把这把拿去分解吗？换莲雾哪把？换莲雾，然后把莲雾分解。红色的吧，所以是这把。你要换这把，我就直接换了。确定哦？你说确定我就换啊。红色 ，OK。还是在300抽。好了，结束。300抽全出，全部都有，谢谢大家。我真的是很屌哎、欸。他妈有够非洲，270才出，我蛋蛋都破了，都吓破了。那你自己的不就已经570了吗？那已经比你好了。你看他右下角是 V 的那个是什么 ？V V 哪里有 V？ 你自己遮住了。我遮住了。右上角有个 V 没看到吗？我抽不到这个东西，不要这样，好不好？不要这样。你要不要往下滑，他搞不好好几颗。你要不要往下滑，他搞不好好几颗、哦。我滑，我直接搜寻嘛。不要一直拿这种什么火莲雾魔法剑来消费我，我很难过哎。还有三颗，哎，两颗，有啦，至少我还不是那种彻彻底底的非洲人，我还是有中的，真的不错啦，虽然是270抽出货的，真的很可怜。哦哦哦哦哦哦哦！怎样？有一个好料，有一个好料。哦哦，新幻流光。哦，有好料，欸、有好料。哎、欸，这傻小无法永久哎、欸，哇，抽一组哎、欸，抽一组哎、欸，哇，有太扯了吧，有好料，有好料。